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如这个图了哈，射线呢 OA 哈与 x 轴呢夹30度，那 OA 呢是等于2了哈。好，那 BA 跟 OA 垂直 ，BA 跟 OA 垂直，且 BA 等于1了。那他问说 B 点的 x 坐标是多少 ？B 点 x 坐标是这个了 ，x 坐标等于多少？好，首先我们看呢 ，OB 长度多少？这2嘛，这2对， 2的平方加1的平方开根号，这是根号5了。好，那现在的话哈，这个，它 x 坐标哈，实际上等于多少？实际上是等于那个 OB 啊 cos 这个角度了。那这个角度如果我叫西塔的话，那就是根号5哈 ，cos 多少呢？西塔加上呢30度了。30度了，那问题是 cos 西塔跟 sin 西塔分别多少？ cos 西塔哈，这个是等于那个2除以根号，啊 sin 西塔呢？ sin 西塔是1除以根号，1除以根号，那这个哈用互角公式把它展开，就根号5哈。这是 cos 西塔 ，r sin 呢 ？cos 阿尔法 sin 贝塔30度了，讲错了 ，cos 阿尔法 cos 贝塔 ，cos 阿尔法 cos 贝塔，啊减掉 sin 阿尔法 sin 贝塔 ，sin 阿尔法 sin 贝塔，哦，这互角公式这要记起来。那这个呢，根号5了哈。cos 西塔是等于根号五分之二乘以二分之根号三 ，sin 西塔是根号五分之一乘以二分之一啊。好，那根号五呢可以约掉，根号五约掉，那这个约掉了，它是二分之一，所以是根号三哈加上多少呢？根号三哈。加上二分之一，减掉二分之一了，减二分之一了，或者哈、哦、给它通分，二分之二根号三哈，减一，这样还是可以。